弟兄姐妹们平安，因为疫情的缘故，我们每个人的生活都不一样了。这几天每天的感染人数和死亡人数都是今天破昨天的记录。有些人不以为意，照样群聚不戴口罩；有些人觉得恐惧不安。当然，大多数亚洲人是守法的，居家避疫。最后的这一张照片是德国一个10岁的女孩，一个人在她死于新冠肺炎的父亲的葬礼上，与她的父亲最后的告别。这些惊心动魄死亡的人数里，有多少是得救的？在我的心里成了一个很沉重的问题。屋漏偏逢连夜雨，种族问题。经济问题、总统大选造成更多的波动、对立和破碎。教会内也是如此，除了要面对死亡和瘟疫的阴影，还得时时提防分歧的言论被撒旦利用，破坏因为灵性下滑而脆弱的合一。有民调甚至预测，有1/5的教会要关门。美国圣经公会7月发表年度的读经报告，结果每天读经的成年人由2019年去年14%下降到9%，为10年以来的最低纪录。人数在6月份的时候更降到8.5%。有一些机构已经在探讨，在政治气氛紧张、新冠肺炎蔓延的这个社会。也有许多不少的牧者精疲力竭，相继辞职。牧者在政治撕裂的社会扮演什么角色呢？如何恢复侍奉的初心呢？再想想教会里面还有这么多的需要被关怀的人，需要被挂念的事，需要去处理，需要去面对的事情。像我们最近就听说在，有一个国外的一个教会。有人就没办法承担这么大的压力，他就自杀了。教会这个名称的意义是什么？我们为什么要被称为教会？教会英文叫做 church，这个字是译自希腊文 ecclesia，意思是说被选召出来的。教会是一群人。但不是一群普通的人，乃是神从世界中呼召出来，从撒旦黑暗的国度救出来，成为在基督里的人，有神的新生命。如果我们承认自己是教会的一份子，我们要符合这个字的意义，让自己是一个与世界分别的人，也在一个与世界分别的团体中，为耶稣基督做见证。不管这个世界和世界上的事怎么变化，我们都是在世界，却不属于这个世界。阿门吗？当然，我们的生活中也不是只有新冠和政治。2020年还是有许多新的气象。现在流行的话是数字、人工智能、互联网、二维条码。这些都指向快速、效率、创新。这些摩登的概念值以外呢，我们却不能忽略的是，有一些的东西，人生里面还是有许多没办法与这些速成文化配合的，例如生命关系。生命必须透过时间和精力才可能趋于成熟，关系。必须投下时间和心力，才可能深入真实。我每年到年底都讲一篇的诗篇，今年当然也不例外。2020年底，我们一起来读一篇《哈利路亚诗篇》，诗篇113篇，同时也透过生命和关系这两个镜头来看教会到底是一群怎么样的人。来，我们一起来诵读诗篇133篇，113篇。你们要赞美耶和华，耶和华的仆人呐，你们要赞美，赞美耶和华的名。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从今时直到永远。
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耶和华的名是应当赞美的。耶和华超乎万民之上，他的荣耀高过诸天。谁像耶和华我们的神呢？他坐在至高之处，自己谦卑观看天上地下的事。他从灰尘里抬举贫寒人，从粪堆中提拔穷乏人，使他们与王子同坐，就是与本国的王子同坐。他使不能生育的妇人安居家中，为多子的乐母。你们要赞美耶和华。这是一篇非常 typical 的哈利路亚诗篇，第一句最后一句都说你们要赞美耶和华。从这一段这一个诗篇的里面，我们可以来学习赞美。首先我们来看赞美在乎我们的态度。从第一节到第七节，我们都可以看到在赞美这件事情上，我们应该在乎哪几个态度呢？第一个，要赞美，因为耶和华的名是应当赞美的。在一个家庭的晚餐日，我们家里面六口大人啊聊天，聊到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五种爱的语言里面到底是什么？言语、触摸、体、礼物、服务、时间，你是哪一种呢？我想神和收的爱的语言，肯定言语是其中之一。神爱说话，要我们重视他的话，他也一再的要求提醒，要我们来赞美他，用赞美的言语将他的荣耀发明，用感恩的言语荣耀他，还要我们在众民的会中称扬他的名、他的所事和他的所作。可是我就不是一个善于用言语来表达爱的人，我很少对人说我爱你，最亲的人我都很少说。但是孩子有一次对别人提到我的时候，他说我妈妈的特点就是爱，我听见了很得安慰。当然有时候也是太忙了，像这几天余弟兄不舒服，心情也比较低落，我几次想说点安慰的话都是在开会的时候想到，开完会就忘了。这样一个不善于用言语表达爱的人，却在与神的关系中，我突破我的拘谨，突破我外面这个硬的壳，学习要用言语来表达。我曾经做过见证，我学习赞美的经历是在我1996年因为小产和其他的事情而造成非常严重的生理性的抑郁症。在那个时候我学会学习赞美也可以说是突破，有很大的突破在赞美的学习上。我每天早晨坐在沙发上，里面就一直往下坠入无比的黑暗的深坑，自己拔不出来自己。在这样一个看起来很绝望的状态，圣灵向我开启了一道门，借着读诗篇开始学习赞美，把我的灵晨带到了一个更高的境界。所以要赞美，因为耶和华的名是应当赞美的。我们赞美神是因为他配得赞美，因为他应当被赞美，跟我们的环境无关，跟我的状态无关。所以你看诗人说，你们要赞美耶和华，耶和华的仆人啊，你们要赞美，赞美耶和华的名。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从今时直到永远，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耶和华的名是应当赞美的。第二个我们要在乎的是我们认识神，到底我们赞美的这个对象是谁呢？这个诗篇的作者他说，耶和华超乎万民之上，他的荣耀高过诸天。谁像耶和华我们的神呢？他坐在至高之处，自己谦卑观看天上地下的事。我们对神的认识就是我们赞美的内容。你认识到哪里，
赞美才能到哪里？你不认识我，每言几句都是很表面、很客套的话，再多说你就说不下去了。我们对神的赞美可以无穷无尽，因为我们对他的认识和经历可以无穷无尽，而且随时被更新、被提高、被拓宽。神自己谦卑，观看天上地下的事。如果我们不认识神，就不会相信天上地下的事他都知道。我们以为自己知道的比他多，是不是？其实有德性的事、犯罪的事、好事、坏事，他都看见，他都知道。这个认识带给我们何等大的安慰和平安。很多事我们就可以带到神的面前，跟神说：主啊，你知道，千言万语就送出去了，给神了。我们可以赞美他的名，我们可以赞美他的全能，赞美他的全知，赞美他在万民之上。另外一个我们需要在乎的态度非常的重要，就是谦卑。谦卑这个字意思讲到是我们灵里面贫穷，不是一个灵里面自己以为有的人，是我知道我的无有。所以这个诗篇的作者，他在第七节他说，他从灰尘里抬举贫寒人，从粪堆中提拔穷乏人，使他们与王子同坐，就是与本国的王子同坐。所以我首先要谦卑，我必须认识自己。当我认识自己的时候，我越真实的认识自己，我必然在神的面前就越真实的降卑。诗篇是一卷赞美的书，要赞美，要学赞美，就跟着诗篇的作者学。而这些的作者常常提起在神的面前谦卑的态度，例如谦卑的人必吃得饱足，寻求耶和华的人必赞美他，因为耶和华喜爱他的百姓，要用救恩当作谦卑人的装饰。我的心必因耶和华夸耀，谦卑的人听见就要喜乐。我来了美国这么多年，今年是我对美国这个国家了解最多的一年。不是从他们的历史来了解的，不是从他们的政治来了解的，而是从人性来了解的。我40年前来美国，第一个待的地方就是 Oklahoma， 我在那里上研究所。 Oklahoma 州是一个很保守的州，那时候那里亚洲的人是非常的少的。还好在那个时代，基督教的文化在中西部这些州还是很有很深的根基，所以他们对我们这些外国学生都蛮好，也没有什么太明显的歧视，至少我自己没有察觉。大家知道 Tulsa, Oklahoma 在1921年的时候发生一个非常残忍的种族的大屠杀，持续了近8天的暴动，烧毁了 Tulsa City 35条街，300个人，大家基本上都是黑人丧生。但是当我们读书的那个城市呢，和附近的这个 city 有许多的教堂，一条街就可以有好几个教堂，到处碰到的人都是去教堂的，星期天店门都是关的，整个州基本上都是这样。但是在这个被认为极端保守福音派的州，现在是全美国大麻最盛行的州，有10%的人口，36万的居民拥有药用大麻的执照，这个执照太容易了，几十块钱就能拿到，形同虚设。到上个月，大麻销售量从2018年起已经到达了1 billion， 成了喜欢大麻的人的卖家，他们称这是这个大麻的卖家，就是喜欢大麻的人的朝圣之地。我细细的来读他们为什么在短短基本上就是2年之内有这么大的变化，我看完了不胜唏嘘。这个变化其实不是只是在2年之内明显的发生了，
其实那个酝酿是长时间的。什么造成的呢？骄傲、享乐、不愿意受拘束、爱钱财，最主要的不敬畏神。我们为美国祷告，心里那么忧伤，其实没有原因的呢。骄傲的人不喜欢赞美人，更不喜欢赞美神。这样说，雅各书的作者他说，你们应该这么说，他说，主如果愿意的话，我们就可以活着做这个事做那个事，可是你们竟那么骄傲自大，这样的骄傲全是邪恶的。神抵挡骄傲的人，赐恩给谦卑的人。雅各书的作者他继续的说，故此你们要顺服神。所以顺服是谦卑的基本线。敬畏神的人有一个特质，他因着认识自己，因着谦卑，在神的面前谦卑，所以他有一个特质，他就是顺服。所以以弗所书第五章，当他在要开始去讲这个家庭生活，讲职场生活，讲我们之间彼此的关系的时候，他说我们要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顺服。这件事情这么重要，所以不同的作者，彼得他在彼得前书里面又要讲一次，他说你们年幼的也要顺服年长的，就是你们众人也都要以谦卑束腰，彼此顺服，因为神阻挡骄傲的人，赐恩给谦卑的人。很稀奇哦，我们里面有不顺服的，不管是对神还是对人，我们有不顺服的态度、情绪、抵挡，口就赞美不出来了，硬是要对神说点好话，也是干干的，有话没有灵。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态度。看完了我们赞美在乎的态度，我们第二点，我们要来看在这一段的这一章的圣这一卷这一章的圣经里面，他讲到赞美改变我们的生命。我们要在主面前谦卑，神就使我们升高。赞美似乎是向神发表的，受益的人是神，其实真正受益的是我们。你看，神从灰尘里抬举贫寒人，从粪堆中提拔穷乏人，使他们与王子同坐。首先我们看到赞美怎么样能够改变我们的生命呢？第一个，颂赞跟咒诅是不能够从一个口里面出来的。我认识一个人，他的家族有很多人，星期天都上教堂，里面有个姑妈，常常传完每日经文之后，就开始谩骂不支持某某候选人的亲友，然后其他的人也都加入了，各种不好的字眼都出现了。所以这些时候呢，我想我们也会有多多少少的体会，大家被关在家里面，许多人情绪都很低落，有的人呢似乎一触即发，就等着跟你吵架。前一阵子 BLM 为黑人生命发声，有许多人要我们表态，要传道人表态，要教会表态，最近又有了要我们为总统选举来表态。我心里就有一个问题，如果我表态了，你发现我的态跟你的态不一样，可能我难逃大难。如果我不表态，也难逃责难，甚至骂得也很不好听。我有一群认识40年的老朋友，都是40年以上的基督徒，其中有人就是想说服其他的人跟他们一样的看法，几乎没有对话的余地。其实我们都到了这个年纪，来了美国40年，有什么事不是了然于胸呢？不争执是一种理解，是一种尊重，也是一种成熟。我的父亲学法律，又在高中和大学里教书，
从小我们家的晚餐桌上就是我们听他对世局政论和历史的分析的时候，非常他也讲得非常的好，非常的透彻，好，常常给我们开了很多的很多的眼界，好，思想的这个空间。那吃完饭了以后呢，就我一个常常就是我一个人跟他有问有答。我在高中和大学的时候都是辩论队，你们晓得在辩论队评论时事是一个必修课。但是我看我现在我是神的仆人，我只在乎神怎么看，在乎神的国，因为地上的国都是要过去的。保罗也说，原来我们不是顾念所见的，乃是顾念所不见的，因为所见的都是暂时的，所不见的却是永远的。你可能不赞成我所说的，但是让我们在基督里还是一，在基督以外一定都是有分歧的。第二个，赞美怎么样改变我们的生命呢？赞美是向仇敌夸胜。我在美国公民考试的时候，主考官问我，这是很多年以前的事情了，如果美国和台湾打仗，你参加哪一边的军队？你会怎么回答？圣经里面有一段记载，约书亚带领以色列的百姓在靠近耶利哥的时候，举目观看，不料有一个人手里拔出来有一个拔出来的刀，对面站立。约书亚就到他那里问他说，因为他们都大敌当前，巴不得有人来帮助他。他知道这个是耶和华的使者，所以他问他说，你是来帮助我们的呢，还是帮助我们的敌人的呢？这个使者回答说，不是的，我来是要做耶和华军队的元帅。约书亚一听就俯伏在地下拜，说，我主有什么话吩咐仆人？以色列百姓在耶利哥这一个战役里面得胜，真是令人匪夷所思，不是因为他们有什么可夸耀的，而是就是约书亚俯伏在地，完全顺服神，而百姓也顺服约书亚的带领，不看环境的吹角呼喊，高举神的名，而高大坚固的耶利哥城就倒塌了。神帮助以色列吗？不是的，以色列人不顺服神的时候打的败仗不可胜数，以色列败了，耶和华还是胜了。但是以色列人不仅不反省自己为什么败，还不能接受自己败了，到如今都不肯认耶稣基督是主是王。所以神儿女谦卑顺服的赞美，就是我们的神得胜，是他的荣耀，赞美改变我们的生命。赞美神的时候，我们仰望神脸上的荣光，也反映到我们的脸上。这是保罗说的哦，不是我自己往脸上贴金。他怎么说呢？他说，主就是那灵，主的灵在哪里，哪里就得以自由。我们众人既然敞着脸得以看见主的荣光，好像从镜子里反照，就变成主的形状，荣上加荣，如同从主的灵变成的。我上个主日早晨，因为陆续听到太多的坏消息，我灵里面非常的沉重，其实这一段时间常常都是这样。那早上跟弟兄姐妹在会前晨祷的时候，我顺从当天的经文开口赞美，主的灵真是使我得自由。在大家同声祷告的时候，哎呀，我就又用方言又用灵歌大声的赞美，久久停不下来。如果不是后来大家安静下来，我想我还可以继续的来赞美神。赞美改变我们的境界，
把我们从灰尘和粪堆中提拔起来，让我们常常被圣灵充满，到满有圣灵住在基督里。这个状态是我们见证我们与世人不同，我们是被神召出来的一般人。赞美也改变我们的身份，从贫寒人和穷乏人抬举到王与王子同坐，甚至我们就是大君王的大君王的儿女，王子公主就是我们的身份。这个身份也是我们见证我们与世人不同，我们是被神召出来的一般人，是永生神的儿女，是那个不能震动的国里的王子和公主。最后一件事，在这一个篇的诗篇里面，我们看见赞美使神的名被人知道。首先，赞美使我们与世人迥别。非常谢谢刚刚几位弟兄姐妹很简短的见证，太宝贵了，是不是？你们一定觉得这些都很落地的经历，每一个人都可以这样子的来经历赞美在我们身上的那个改变的大能，那个说不出来的一个喜乐，还有在灵城里面可以到达的境界。你想想看，我们做福音朋友的时候是怎么看基督徒的？是他们平顺没有患难的人生吗？还是他们对患难的反应与世人不一样？可能人一想到赞美，就觉得是个亢奋的一个高音，我现在这么低落，怎么能够唱得了那个高音？怎么样能够扬声来赞美呢？没关系的，最宝贵的赞美诗常常都是从哀歌产生的。我们不只要学习赞美，我们更要学习唱哀歌，因为人生十有八九不如意。英国的现代诗歌作者 Matt Redman 说得真好，他说，哀歌使我们在神的面前真实，同时它又使我们与这个世界的痛苦能够联合，休戚相关。在我经历痛苦的时候，我真实的在神面前悲哀哭泣，我不需要逃避，更不能装假，也不要催促自己赶紧的说没事儿。等我在哀歌中遇见神，靠着神走出流泪谷，神要在我们的生命中显出他的奇妙，我们脱胎换骨的唱出由衷的赞美。所以当这个世界痛苦的时候，我们了解，你如果从来没有唱过哀歌的经历，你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做能够从哀歌能够进入赞美，你没有办法了解。当我们能够了解这个世界的痛苦，我们也能够知道如何带领周围的人从唱哀歌到扬声赞美。这个是基督徒。正如耶和华借着巴兰那个 compromise 的这个先知也能够说这样子的话，因为耶和华神要他这么说，这是神这么看的。他说，这是独居的民，不列在万民中。神这样看我们，人也当这样的看我们，我们更当这样的看我们自己。上行之诗最后一篇134篇说，耶和华的仆人夜间站在耶和华殿中的，你们当称颂耶和华。这里的夜间可以指的是黑夜，众人都疲倦昏睡的时候，是没有别人在圣所中赞美的时候。今年2020年就是一个赞美声很微弱的一年，甚至是极静的一年，试炼加深加长，零星的赞美声几乎都要消失了，取而代之的可能神所听见的，或是我们听见的，可能就是埋怨、指责、怀疑、定罪、谩骂、争论。但是神的圣所，却有一群耶和华的仆人，
站着称颂耶和华。这样的人，他们里面是一个不同的生命，不是从受教育来的，不是财富堆积的，不是上流人有的，哪里来的呢？感觉自己枯干缺少生命能量的人，要稀奇要羡慕的。你是这一小群人中的一位吗？在黑夜站在耶和华的殿中歌颂神。基督徒是谁？是一群回应神的呼召，从这个世界分别出来的一般人，他们称作 Church Ecclesia， 教会，是不配，是世界不配有的一般人，也是世界打不倒的一般人。我们以自己是其中之一引以为荣。你曾经是属于这一般人的，不要回到世界的潮流里面去，因为神把我们分别出来。我们一起来赞美，赞美使我们与世界是从世界分别，是与世人迥别的一般人。第二个，我们真实的敬拜就是福音的聚会。当我们为什么赞美是在这里宣扬神呢？是在这里使神的名被高举呢？因为当我们敬拜神的时候，神悦纳，降下他的同在，世人就要稀奇，哎呀，神竟然在他们中间。福音乃是神的大能，没有神的同在，人不能做拯救的工作。神同在了，我们不需要做，人也要敬畏神。福音聚会是怎么定义的呢？福音聚会就是要让人遇见神，遇见耶稣的聚会。我们不要觉得传福音一定要理性和知识上的让人被说服他才会信耶稣，我们常常有这样子的迷思。但是我当年就是一个不能被理性辩论说服的一个顽固的福音朋友。但是有一件事情我不能否认的，就是这些向我传福音的人有一种东西我说不上来，而我知道是我所没有的。我喜欢参加他们的聚会，也说不出来，我就觉得那里有神，是教会外所没有的。所以团体的敬拜，团体的赞美，加总起来的力量，那个 cumulative 的力量就是不一样，让人对于神的同在无可推诿。当我们见证我们与这位看不见摸不着的神竟然能有这么亲近这么直接的关系，能在这个一片低迷的大环境中可以扬声赞美，他们要稀奇要羡慕。所以113篇诗篇的作者他说，神使不能生育的妇人安居家中，为多子的乐母。当我们以灵以诚敬拜神，特别在艰困的时候扬声赞美神的时候，神使枯干无能的生命结实累累，福音的果子多多的加给神的教会，神的名大得荣耀。2020年马上就要结束了，2021还不知道如何开始。我们在做年度事工计划的时候都没有把握到底神要如何带领。2020年出其不意的我们都被锁在家里，神却让我们经历日子如何，力量也必如何。真的夸口的要指着主夸口。而这一首上行之诗里面，它不只讲到我们在夜间站在耶和华的殿中，我们来称颂耶和华，而且我们要在神的圣所中来祝福别人。他怎么说的呢？他说，耶和华的仆人夜间站在神的殿中，你们当称颂耶和华，你们当向圣所举手称颂耶和华，愿造天地的耶和华从锡安赐福给你们。当我们经历神的恩典，我们要对别人说，愿造天地的耶和华从锡安赐福给你们。
我们要再一次的说，教会 church 是谁呢？教会乃是神从世界中呼召出来，从撒旦黑暗的国度里面救出来，成为在基督里的人，有神的生命，并且祝福这个世界的一群人。怎么祝福呢？除了见证我们与世人迥别，我们能传递给这个世界最大的福，就是神的儿子耶稣基督。你若得着了耶稣基督，就来与我们一同赞美，超越环境的赞美，超越时空的赞美，时时更新的赞美，永不停止的赞美。这是神是我们的诗歌，我们也是他所谱的诗歌，我们一同来赞美他的名。我们要唱一首诗歌，我们有一故事传给万邦。这首诗歌作曲作词都是在英国的同一个人，叫做 Henry Nicole， 原来是主修机械工程的，后来成为音乐家，写了130多首诗歌，在20世纪初的时候，在很多的聚会的里面，他们喜欢唱这首诗歌，唱他所写的诗歌。这首歌是个团体表达的歌，讲到我们有一个故事传给万邦，我们有一个诗歌要唱给万邦，我们有一个信息要送给万邦。你想知道这个故事吗？这首诗歌，这个信息是什么吗？我们一起来唱。故事传给万邦，乱世人心回转归正。这故事真实又美妙，满有平安与光明，满有平安与光明。因黑夜灯要转为晨光，到正午更显得辉煌。这诗歌胜过罪恶，让粉碎的剑矛枪，让粉碎的剑矛枪。明日夜正要转为晨光，到正午更显得辉煌。基督国度就降临地上，信息送给万邦，主在天统治受拥戴，他曾差遣独生爱子，显明天父真慈爱。我们有一救主传给万邦，他曾经历人间痛苦，但愿世上一切人们在真理之下屈服。救主传给万邦，他曾经历人间痛苦，但愿世上一切人们在真理之下屈服，在真理之下屈服。因黑夜必要转为晨光，到正午更显得辉煌。
我们有意救主传给万邦。荧幕前的福音朋友们，如果听见这篇信息的你还没有接受耶稣基督，你还不认识这位救主耶稣，我们邀请你们与我们一样接受他做你的救主。只要你愿意打开心门对他说，耶稣，我愿意回应你的呼召，我要成为神的儿女，我要接受你做我的生命。如果你有了这样简单的祷告，请找到你周围基督徒或教会，请他们进一步的带领你开始基督徒的生活。你也可以填写在这个 YouTube 底下的问卷与我们联络。我还要对所有在荧幕前的基督徒，所有的弟兄姐妹说，如果你的口好久没有由衷的对神发出颂赞，或者你灵里面力量用尽，甚至充满了负面的情绪，今天是一个转换的机会。来，让我们谦卑的、顺服的，在黑夜中歌唱，在夜间站在耶和华的殿中，向圣所举手称颂耶和华，并且我们也从锡安来祝福我们周围的人。我们一起同声高举耶和华的名，不论明天如何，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从今时直到永远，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耶和华的名是应当赞美的。我们一起来同声祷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们。是的，我们赞美，是的，我们超越时空的赞美，我们超越环境的世界需要救主，正在燃烧的世界需要救主。我们为今天所有在这里愿意接受耶稣的人祝福他们，求主祝福他们。我们从圣山，我们从你的圣山，从你的锡安来祝福他们。主啊，我们为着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也感谢你，今天他们听见你在这里有一个呼召，就是让我们要一起起来，我们要来赞美。扬声来赞美你，哦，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哦，我们赞美你就是得胜，我们赞美你就是使你的名得荣耀，阿们，